OK， 好，来，我们继续。那么我们刚刚同学说的，如果假设现在各位呢，请问我常用这个资料夹是不是在书签列这边？我可不可以把它移到其他书签里面？可以哈，可以。我做给各位看。哦，啊，你等一下呢，你就看就好，要不要做你自己决定。哦，来，各位你看一下，如果比如说我把这个0824-1这个资料夹，它本来是属于书签列的，现在呢我把它移到其他书签哦，来，请看一下怎么做哈，把0824-1这个资料夹把它按住不要放哦，按住，拉拉拉，拉到左边，放在这个其他书签这里。好，手放开，同学看到不，他就被拉过来了，这样会了吗？懂了哈，就这样拉拉了，他的口诀就是悠来悠去，拉来拉去，知道吧哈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呢就回到我们刚刚的动作，现在呢我们已经常用哈，我点到常用，滑鼠放在常用这个资料夹上面之后，右键亮着嘞，请各位选新增资料夹，新增资料夹。好，有没有看到？好，第二个出来了，来看一下黑板，我们要打哪两个字？对，请你打一下购物。哦，你看它跑出来了，我们打上购物这两个字。Enter 一下，再 Enter。哦，好了，先到这里，快点，常用底下已经有一个购物了。OK， 我们这个网页啊，我们这个画面可以收起来了哈。按上面这个书签管理员这个叉叉，就可以把它关起来。哦，你把购物这个资料夹设好了，我们就按这个叉叉关掉。然后呢，我们下一步怎么样把 PC Home 收到里面去？我们接着就往下做。来，请各位把购物这个资料夹建立起来。刚刚我们已经建好了叫购物。来，现在呢，我们进一步的。哦，我们呢开一个新分页。好，哦，来，我在这边点一下。好，我们打上 PC Home，PC 好，各位注意看，哎，我底下跑这些东西，你们看得到吗？可以哈，哦，这个就是 PC Home 24，就是说你下订单一天内就收到东西了。好，我们按一下，这个就是我们要的 PC Home 24购物，好，24角购物哈。我们顺便告诉各位哈，以后你在找东西啊，比如说假设了哈，我是这题外话了啊，题外话，比如说我打购物两个字哈，购物。那当然购物的话呢，就会有很多的网站，对不对？好。比如说购物，那它就会找到很多的网站，那你呢如果直接点它，它当然就会马上换画面给你看，对不对？好，我先往回，哦，先往回。那么呢我们会建议各位，你呀，啊，不一定要直接把它按下去哦，因为你可能啊还会到其他的网站去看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建议各位啊，你把画面啊，你把滑鼠放在这个标题上面以后，右键点一下，右键哦，不是左键哦，右键点一下，你可以选这一个，叫什么？对，这个页不动，不要动。我现在要开的这个网站，你用新的分页开给我看，这样有个好处哦。我按新分页。有没有？它就到旁边了，有没有？我原来这个画面呢是不动的，对不对？你还可以继续开其他的来看呢，啊，这样懂了哈？哎，那这样呢？比如说，哦，滑鼠放在第二个网站上，
右键点一下，用新分页开启。哦，各位你看在这里了，所以呢你就可以一个一个去看啊，你呢就不用常常这样，它回到上一页就很麻烦哦，这样子看完呢不要就直接关就好哦，这样就比较方便了哈。好，那不管怎么样，我们现在呢进到了我们的 PC Home 的线上购物了哈。哎，应该是24小时才对，哦，刚刚是说强调24小时哈。好， PC Home 24小时，这个是我经常上去买东西的网站啊，哦， PC Home 24小时购物哈。好，左上角多了一个哈，哦，PC 用 24H 购物，就24小时内你就会到货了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当你找到这个网站了，我们怎么样把这个网站收到我们刚刚建好的购物的那个资料夹。来，请注意看哦，第一步你当然是要先看到网站哦，好，要先看到哦，再来往右边看，好，我要开始做了，请注意看右边那个星星，有吧？星星哈，对，把这个星星点着嘞。好，注意喽，往下，这边有一个资料夹，看到了吗？不是常用哦，不是常用哈，把它点下去。好，哪一个才是我们要的？对，很好，把购物点下去。OK。名称啊，可以不用管它，用它现成的资料夹指定好就是购物，没错，按完成，完成来点着嘞，得，按呢就 OK 了。我们立刻检查一下进来了没有，常用点一下，购物点一下，有没有在这里面？ OK， 达成目标，来，请各位把它完成哦，请你找到 PC Home。24小时购物，把它收到，哦，我们建好的那个购物资料夹。